今天早上9点多的时候 ，YouTube 挂点了，它出现的状态会是像这个样子。不管点击到哪一个影片，都会出现这样。发生错误，请稍后再试。然后，如果这影片呢是有嵌入到网站里头的话呢，那个网站的页面会变成一堆乱七八糟的乱码。那如果你的影片呢是放在 YouTube 供人家观赏，或者是你的影片呢是把它嵌入到你自己的网站的话呢？一般呢，我会有另外一个备案，就是我不会把全部的影片全部都放 YouTube。若是一些比较重要的影片呢，我会放在另外一个平台。好，我们现在来讲另外一个平台，那个平台就叫做 Vimeo。那这个就是 Vimeo.com 这个平台，这个平台也是另外一个放影片的平台，而且它有分成免费跟付费机制。好，那目前 YouTube 它全部都是免费的，所以任何人都可以上传影片。那为什么这个 Vimeo 要付费呢？因为它付费平台，它可以做一个功能，就是可以帮你的影片锁住，不让人家去看见。为什么要锁住？譬如说我们这边有一个影片，我放在这个懒人包系列课程，那因为这个课程呢，它是必须付费才能够看到，所以像这个免费看的课程啊，点进去是不用账号密码，不用账号密码就可以直接观看影片。那这个影片呢，我把它直接放 YouTube， 因为我这是免费观看的，所以我直接放 YouTube 公开就 OK 啦。好，然后呢，我另外的这个影片底下这些有付费的才能够进来看的影片呢，必须点击之后会跳出一定要登录，然后登录之后呢才能够看到影片。那他有登录权限是因为他已经付款了，所以我把它开通他的权限。那他们进来看的这个影片呢，这个就是放在 Vimeo 的影片，有没有？这就放在 Vimeo 的影片。来看一下。然后呢，这个影片它有个好处，就是说它可以去设定，它一定要在这一个网址，也就是你自己的网址底下才能够秀出来。那为什么要这样做呢？因为比较对网页比较熟悉的人，他其实会看这个原始码，他们会检查这个原始码，然后呢去找到这个 Vimeo。这一段就是说，这个影片呢，事实上是摆在这一个网址底下的，然后他把它嵌入到自己的网站里面来。所以比较懂网页结构的人啊，他们如果没有会员资格，可是呢，他们把这串网址 copy 出去之后，他们 copy 出去之后，然后转贴到任何公开的社团或是脸书上面去的话，那别人一点击这个网址，他就会看到网。这个影片的，但是你会发现，他写 sorry because of its privacy settings， 有没有？因为呢隐私设定的关系，所以这个 video 呢不能够被在这边播放，不能够在这里播放，所以这个就是在 Vimeo 付费的好处，所以它可以保护你的影片。所以我们做这个网络行销的线上教学课程，或者是其他人像我的学员有各行各业的人，那他们譬如说教理财啊，教投资啊，那影片呢摆在 Vimeo 才能够得到保护。一来他嵌入到自己的网站里面，那一定要挂在他自己，他可以设定一定要他自己的网址，他自己购买的网址底下才能够看到这个影片。好，第二个，就算这个影片的原始网址被发现了，他即使传出去也没关系，因为他可以去设定隐私权，其实是看不见的，一定要在那个网址底下。那这个网址底下看得见之外呢，那你说啊 ，OK 啊，那我就进来这个网址就好了啊，不好意思，因为呢，我们配合上 Weebly 这个教学技巧、会员技巧呢，他如果不是会员的话，他没有办法到达这个页面来，所以他也看不到影片，这样就可以达到我们要贩售影片教学课程的目的啦。好，这个就是分享给你知道，我们除了 YouTube 之外， YouTube 没有办法去防止你的影片被看到。那如果你设私密呢也没有用，因为私密就只有你自己能看到。 YouTube 的设定，如果你设私密的话自己能看到，问题是你的学员看不见啊，你要卖出去给你的学员看，他们看不见嘛。那你设非公开呢也不行，因为非公开只要知道影片的网址在哪边，那人家还是看得见你的影片。所以我们就介绍另外一个 Vimeo 的这个平台，付费就可以达到这些功能。那如何设定呢？我们在这个网络行销懒人包里面 Vimeo 的影音加密锁码点击进去就可以去看到，然后线上课程和影片保护的设定这边都有教你。然后怎么去做到这个 Weebly 的会员机制呢？我们在这边有讲到 Weebly 的会员机制怎么去做设定。会员网站赚大钱，
Business 企业版会员群组存取功能设定。OK， 好，所以我们透过 Weebly 的会员加密机制，加上这个 Vimeo 的影音操作加密锁码的机制，我们就可以达成一个会员网站、线上课程一个系统。对于无本创业、贩售线上课程有兴趣的同学，可以考虑我们的懒人包系列课程哦。